大家好，我是蔡康永。本期的主题叫做"别人笑我太疯癫"，可是依据我看呢，我们这个节目组就挺疯癫的。他们呢找我这个主持人来当组长，然后呢让一个喜剧演员当主持人，然后呢让一个相声演员来点评脱口秀，让一个经纪人跑来当艺人，最后他们竟然还请了吴镇宇，一个真正疯癫的人。等一下，他们还让我坐在吴镇宇的旁边。我今天需要的不是说话之道，我需要的是求生之道。我以前主持过一个节目，叫做《康熙来了》。康跟熙呢，就是从我的名字跟我的搭档徐熙娣的名字各取了一个字，拼起来就变成了康熙。康熙来了做了12年之后呢，我们把它给停掉了。当时很多人就哀嚎说：“哎呀，康熙是我们下饭的节目啊，你们把康熙停掉了，我们以后拿什么下饭呢？拿什么下饭？拿榨菜。”其实当然我理解，疯癫其实就是压力太大，崩溃了。像我的搭档小 S， 他有一大家子的人，所以他值得崩溃的点就很多，所以他就把酒当成了好朋友。我一直在想，如果当初陪他一起主持《康熙来了》，不是我，而是一瓶酒，他一定会更开心。有的时候半夜，小 S 稍微喝多了一点，他就会给我发很长的语音，最高纪录一个晚上发了连续50多条长语音。而我作为他的好朋友，我当然是一条都不听。我很高兴他有了情绪能够宣泄，这是一件好事情。我虽然自己不听，可是我还是鼓励他要多发，多发给别人听。他就跟我说，他说：“哎，我都发了呀，可是别人听了以后，第2天他们都笑我。康永哥，只有你最好了，你都不会笑我，你守口如瓶，你装得好像你一条都没有听过的样子。”所以呢，我就在想说，这几年啊，我们大家精神状态其实都不是很稳定。前一段时间呢，出现了一本畅销书，书名叫做《老公你怎么还不去死》。这书名当然是很惊悚啊，可是内容无非就只是一些太太在吐槽他们老公讨厌的行为而已。小 S 有一次就叫我推荐一些书给她，我当时犹豫了好几天，我就终于把这本《老公你为什么还不去死》送给了她。结果小 S 就大骂我说：“蔡康永，你还算是个人吗？”他接着说：“这么好的书，你为什么不早一点推荐给我呢？你到底在犹豫些什么？”我犹豫什么吗？我很担心他一看到书名就来问我具体要怎么操作。我们崩溃的原因常常是因为我们拒绝不了别人。像我不免有的时候也觉得拒绝别人很为难，这个时候呢，就需要一些沟通的技巧。比方说，有的人对我提出了无理的要求，要我帮忙，这时候我就会说：“哎，请您稍等一下，我要先跟我肩膀上的鸟商量一下。请问这个忙你要帮他吗？你觉得这个人值得帮吗？”这时候对方就困惑了，他说：“康永哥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难道你帮不帮我忙，还要你肩膀上这只鸟点头答应吗？”我说：“对啊，因为你讲的这个事情啊，关我鸟事。”世界上还有不少人是可以把我们逼到崩溃快要发疯，可是我们又不能够拒绝他们。比方说我们的老板，我在书里面提过一个办法给大家参考，也许可以帮助我们比较不要痛恨这些可怕的人。这个方法呢，叫做为对方办葬礼。然后你就想象，对方已经不在这个世界上。那位，你稍微克制一下你的笑容好吗？好，既然他已经不在这个世界上了，当然就会有个葬礼嘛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受邀到这个葬礼上，
去为这个人讲一段话。当你在想着你到底要讲什么的时候，你忽然就会发现对方没有那么可恨了。你想着想着，你不仅不再恨他，你甚至还想起了他的好，你甚至还很想要给他鞠躬，鞠躬，3鞠躬。您走好。我觉得有压力就应该要发泄出来，疯癫总是比隐忍要好，所以有疯就要发。你要跟谁发疯呢？你多跟你身边的好朋友发疯，不然朋友是拿来干什么的？作为你的好朋友，他一定会守口如瓶，他一定不会把你的事拿到节目上面去乱讲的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是蔡康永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《甄嬛传》的男一号罗永浩。《甄嬛传》启动3年，我们6、7个亿的债基本上全部还完了。本来这次想给大家呈现一个完结篇，结果一不小心又欠了6个多亿，所以现在总的债务呢已经变成了13个多亿，将近14个亿。14个亿是什么概念呢？我们小时候都有一个很傻的想法，仰望星空，心想，如果14亿中国人，每个人给我1块钱，我的人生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？你们的我不知道，我的已经知道了，14个亿也就刚好还清债务，啥也没剩。所以最近我经常仰望星空，又在想，如果14亿的中国人，每个人给我2块钱，那就彻底解决问题了。有人说你欠了那么多钱，睡得着吗？我经常也会失眠，但是我在床上睡不着的时候就数我的债务，1个亿、2个亿、3个亿，就睡着了，睡得特别香。早晨起来倍儿精神，伸个懒腰，推开窗户，哎呀，又是债务满满的一天。特别给力。网上很多人恶心我说这胖子欠了满满1屁股债。他们关注的是恶心我和债，我关注的却是屁股的中文用法。比如说，屁股可以是名词，也可以是量词。作为量词的屁股有一个神奇的特点，就是它不叠加。一个满满1屁股债的人，不管再欠多少钱，他还是1屁股债，不会变成2屁股债。也就是说，1屁股债加1屁股债还是1屁股债，这太神奇了。如果我欠了6、7个亿的债，再加6、7个亿的债，还是6、7个亿的债，那就帅了。我欠债以后呢，发现讨厌我的人特别开心。我一想，不行，我一定要出来高高兴兴讲脱口秀，让那些喜欢我的人也开心。这是我作为老一辈喜剧工作者一个崇高的理念，就是说，不管你喜欢我还讨厌我，我都要让你开心，我都要强行给你送去欢乐。喜剧之王嘛。罗马的凯撒大帝，除了会打仗，也是一个朴素的文字工作者。他写过一句非常朴素的名言，非常有力量，叫做“我来了，我看见了，我征服了”，特别帅。所以我就想，我折腾完了《甄嬛传》，我这辈子也算没有白折腾，至少我的墓碑上可以刻上这样一句朴实的话：“我来了，我欠债了，我还了。”好，到现在为止，这13个多亿的总债务还了多少呢？好，这13个亿的总债务，我们已经还了8.24亿。这是我的身高和8.24亿钞票摆在一起的样子，这是一个真实的比例。有人说不对，我一眼看出毛病了。按你这个比例，钞票墙的面积也太小了吧，至少差了几千倍。好，你说的非常对，这些钞票的摆放不是一张一张的，是一捆一捆的，所以这个图片里每一张钞票的背后都是34万块钱，不是100块钱。如果把这些钱平摊到地上，能铺满13个足球场。好，说到足球，我们就好好说说中国足球。好，我是开玩笑的啊，其实中国足球挺好的。我们做这个喷绘的时候，
上海的打印店里都在传说那个叫罗永浩的疯了，因为还不上钱，他开始自己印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会继续努力还债，请关心我们的朋友放心。希望下一次来讲脱口秀的时候，给大家献上的是《甄嬛传》第2季的大结局完结篇，而不是《甄嬛传》第3季。但是，如果你们实在想看《甄嬛传》的第3季，也不是没有可能，因为我又创业做了一个新的公司，所以呢，完全有可能。这些年，在我创业最艰辛，然后人生最灰暗的时刻，是周星驰老师的喜剧，当然还有建国、杨笠、庞博、蒋龙、周老板他们的喜剧作品，帮助我扛过了最艰难的时刻。向这些了不起的喜剧人表示我的感谢。好，最后我想说的是，喜剧的内核是悲剧，但人生的悲剧，终归还是要靠喜剧来化解的。好，谢谢大家。我是被误会成悲剧之王的喜剧演员罗永浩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许昕。等一会儿再说啊。非常开心呢，作为奥运冠军参加这么小型的赛事啊，真的没想到接档奥运会比赛的啊是你们这个。哎呀，不过你们这比赛啊确实好，没有几十亿的观众啊，也没有10几亿的支持者，比的也很轻松啊，看的人呢也不紧张，是不是啊？而且比到现在呢，冠军是谁也挺明确的了。我现在就敢半场开香槟，这个冠军肯定是中国人。而且你们的这个赛制啊，可比奥运会大方多了啊！赛程没过半，已经有金牌选手了。然后呢，还得比出谁更强啊！我明白了，这个赛制啊，参考我们乒乓球啊，就是你先拿奥运冠军啊，回来再打国内比赛。你国内拿冠军了啊，那个才叫真强。今年奥运会的这个热度很高，我在网上呢预测乒乓球啊，也确实沾了点热度。就连这个节目组啊也来找我了，找我时啊，我说我来不了这个脱口秀啊，两边这个节目啊我都看了，这东西太难了。他们说你可以啊，你全面。我说你可别说我全面啊，那还是罗老师更全面，人家两边节目可都上了。巴黎奥运会啊，我虽然没去参赛，但我心在那边啊。我得在直播间摆阵为他们加油啊！是不是大家都看了？当时中国队比赛呢一度落后，但我摆完以后，赢了。我当然不是说我在这里边帮了多少大忙，主要是人家打得好。你要换个人来啊，换个王建国，我还摆啥阵呢？我直接摆烂了。我这么说不是瞧不上建国，其实他乒乓球水平真的挺高的。我俩这个打过一场，比分咬得很紧。那场比赛我非常侥幸的11比0赢了他。但是呢，国际赛事呢，我也打过别人11比0。我们换算一下，王建国国际赛事水准。相比其他乒乓球选手呢，我确实是这个挺能整活的所以呢没少挨教练骂。网上都说军书12卷，卷卷有我名。大家都看过教练怎么骂我的吧？说我除了世界第一，啥也不是。你们听听，这骂的多难听。他骂我呢，我都不敢吱声，生怕一张嘴我都笑出来了。队里呢确实挺严肃的，拿了冠军呢也都不敢笑，因为还有人被说整天嘻嘻哈哈等于自杀，你这样哪能留你啊？要是我说这儿就能留我，在这个节目不嘻嘻哈哈才等于自杀。有人呢说我打球风格很抽象，
经常打着打着啊，人就跑到这个3米以外了。大家看比赛很疑惑，说画面里啊就一个人打，是不是这个才叫单打？哎，所以我说啊，为什么我外战胜率高呢？估计是对手研究我比赛录像的时候啊，根本就看不见我，摸不清我的这个打法风格。比赛完呢，这个记者还问我为什么离对手这么远，我说我也不是故意的，我只知道啊，我一上了这个球场啊，我们之间的差距啊就越来越远。有很多球迷朋友啊说希望我回归这个奥运赛场，说30岁啊正是拼搏的年纪。那对我来说啊，现在挺圆满了，世界冠军有了，奥运冠军也有了，可以把这个机会啊留给年轻人了。要不然一个冠军都没拿，就坐那儿指指点点的，那合适吗？对吧？王建国、杨丽啊。今天这个看到很多新人啊，让我想起我刚进国家队那会儿打选拔赛，第一次呢就跟王励勤打，当时呢心态很放松，他是世界第一，我是无名小卒，我觉得呢输了很正常，赢了赚，输了算，输了呢我当时还在央视露脸了呢，哎不好意思，最后我赢了。希望大家呢也能有这种赢了赚，输了算的心态。如果你们继续想听这种鼓励的事儿呢，我成功的例子啊还多着呢，听完是不是很想骂我？骂吧，没事儿，最好就骂那一句：许昕啊，你除了世界第一啊，啥也不是。大家好，我是马东。谢谢。嘿，站在录像现场从来没这么紧张过。第一，因为不会说脱口秀；第二，因为这不是爱奇艺吗？你懂啊？非常忐忑啊，因为你们都说去年我把一个节目给带到隔壁平台去了，是吧？所以今天回来呢，第一是为了赎罪，理解哈。第二，回家来看看，看看还能再带走点什么。说实话，很想念，真的。这2年来，我一直告诉自己说，马东，想家就回来看看，想加薪还是得跳槽。跳来跳去有用。你看我现在，我站在这儿，我现在身价都不一样了。今天往这儿一站，免费了吧？啊，敢找人家要钱吗？我们今天现场有好多你们熟悉的人哈，有这么一位，他父亲是大家熟悉的相声演员，他本人呢从小就喜欢相声，不好好念书，就以为说相声的门槛没有那么高，怎么都能说，后来发现没那么容易，就无论怎么努力都很难超过他父亲。那怎么办啊？就干点别的呗。干什么呢？干综艺呗，是吧？当评委呗。自己没有喜剧作品，就坐在那儿点评别人的喜剧作品呗。我这么一说，你们就知道是谁了，是吧？这谁呀？就是我呗。这个场上就是我跟郭麒麟有这个共同的特点，所以我们俩有好多体会是共通的。我不懂脱口秀，但是这个场上我是懂郭麒麟的。郭麒麟现在真的很优秀，你看演戏又演得好，然后情商又高，人又长得帅，多么优秀的年轻的老艺人。我觉得所有的演员都应该向郭麒麟学习，所有的喜剧演员都应该向郭麒麟学习，甚至所有从事笑的艺术的工作者都应该向郭麒麟学习。你说心里话，郭德纲是不是应该向你学习？原生家庭的痛我们都有。不敢说。大家看，
杨天真真的是瘦了好多啊，我都认不出来你了。你看你，哦，你是侯佩岑哈。佩岑姐姐，我们是好朋友，今年特别棒，在浪姐那儿留下了好多高情商的名场面。我印象特深，她见着管乐的父母，一张嘴就是“妈咪”“爸爸”，你们生了一个天使。你听听人家这情商。我不瞒你说，上一场我借了他一充电宝，他也说我是天使。我觉得照这样下去，世界上只剩下一种人了，就是没有见过侯佩岑的人，因为只要见着他的，当场都成了天使。说回到天真哈，江湖上有好多谣言，他们说天真姐姐暴瘦是因为失恋，怎么可能呢？我那么了解她，真的，我真的不能让他们这么诋毁你。凭什么一个女生暴瘦就是因为失恋啊？在我心里，你纯是因为生意失败，就是大码女装卖不动了嘛。我觉得咱事业女性是吧，要受伤，也受事业的伤。行，这边的人我都得罪光了已经。我其实很喜欢这个节目，因为至少这个节目里的选手都还盼着我好。我们那节目里的选手关心我，主要体现在关心我什么时候生病。有一次我们马上就要录像了，土豆那个作品都一直没有准备好。录像前一天，我被隔离带走了。土豆得知以后啊，仰天大笑啊，哈哈哈哈的。吕岩说：“你笑什么呀？咱们明天就开演了。”土豆说：“这哪是明天开演，这个老登被带走了，这是老天开演。”他们都管我们那儿叫喜剧监狱，其实哪有什么监狱，就是上班嘛，对不对？每天演员也是来我们这儿上班，跟这一样写稿子，创排、熬夜。我有时候看着他们那么辛苦，我真心里不是滋味。我就跟他们说：“我说，哎呀，我说你们这样真的太让人心疼了，要不然你们晚上加班的时候就别开空调了。”他们说热，我说嗨，就你们这作品质量，演着演着就凉了。其实我知道，在场的选手啊，都因为创作而感到焦虑和痛苦，然后老问说：“哎呀，我们怎么办呢？”你问我怎么办，这就叫活该。真的，因为是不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这个工作已经是世界上最幸福的工作之一了，每天在新鲜的创作。那如果你的作品在舞台上获得了观众的笑声和肯定，那是什么呀？也是活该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马东。Hello， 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虞书欣。大家好，我是虞书欣。大家好，我是虞书欣。终于来到爱奇艺喜剧之王单口季了，我非常的紧张。刚才演员们的舞蹈我看了，很幽默。但是呢，都把我跳内疚了。4年了，也没有一些新的音乐代表作给他们表演，是我太不努力了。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大家以后可不可以别再对着我哇哦和 yes OK 了？哎呀，早就听说脱口秀爱冒犯人儿，果然我今天一到后台就被冒犯到了。刚刚那个发型师一直在找发夹，不停地问我夹子呢夹子呢，我什么意思呀？这个人也太唐突了吧！哎
又回到爱奇艺了。上次在这里参加的还是《青春有你》，那个时候天真姐也在，也和现在一样，我站在台上，你坐在台下。天真姐，我想，为什么不光我的青春有你，怎么哪儿都有你呀？我的好贝贝。最近呢，一直在拜读天真姐的新书《去遇见》。这本书呢，真的非常的有深度，能学到很多东西，我推荐大家都去看一下。但如果你是那种不爱看书，看2、3页就放下的人，我就更推荐你们看了，因为这本书的前2、3页是我写的序。总是有人说，现在的网络舆论环境越来越差了，但是对我来说呢，我怎么感觉大家好像都越来越喜欢我了，都在夸我，我都奇怪了，明明我从来都没有变过呀。前28年呢，大家都说我做作的不行，但是今年网友突然开始帮我解释，原来我这个不叫做作，我这叫搞抽象。谢谢21世纪善解人意的网友们和爱我的粉丝宝宝们，这件事情告诉我，只要你坚持做自己，总有一天观众们一定会见怪不怪的。最近呢，很多朋友都在看中餐厅，还因为我在节目里帮小明哥拍写真，大家都说我是去达人觉得呢，在我的镜头里，所有人都可以美美的、帅帅的。来到节目组，他们就问我，那脱口秀演员也可以拍的美美的吗？不可以，是不可以拍啦，因为我今天刚好没带相机，然后昨天风太大了，然后我的手机也刮花了，今天在减肥，然后饿的手有点抖，可以放过我了吗？大家一定想知道为什么我会来参加这个节目呢？因为有一天我收到了《青春有你》的制片人江斌先生的微信，他说只要我能来，必定滴水之恩涌泉相报。我就想起了3年前我艾特他的那条微博，心里想，莫不是那东西他又缺了吧？好吧，那我就姑且再信你一次吧。谁让我是人美心善的星星子呢？开玩笑啦，在我看来，脱口秀它有真诚又有温度，还能让我们感受到那种 lay back 的快乐。希望这次参赛的选手们能放松心情。如果你们紧张的话，可以看看坐在底下的我会给你们加油，但不会给你们加分的。好啦，不搞抽象了，我是虞书欣，娱乐圈中名列前茅的普普通通的小美女，谢谢大家。我是侯佩岑，谢谢节目组邀请我，这个节目从第1季我就看了，超喜欢付航的，他给了我很多的自信。去年侯哥火了，今年换侯姐了。今年呢，我参加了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，大家都说我情商高，爱客套，可是我真的没有。我今天来到这里是非常非常的真诚，因为我很喜欢这个节目，很喜欢这些选手，也非常喜欢周星驰先生。以上3句有2句是客套的，你们猜是哪2句？今年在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。我们在户外录制嘛，所以我们都会到，比如说各个地方海滩啊、高山啊。我曾经在昆仑山上唱歌，海拔好高哦，高到比我的情商都高。然后我跟这个罗雨彤姐姐还有一个舞台，我们就在昆仑山的山顶上开车，很潇洒，对不对？大家还管我叫昆仑山车神。但是为了画面好看，让我要保持匀速20迈，20迈哎，那个陡坡溜车都不止20迈。但导演跟我讲，他想要拍出一种末路狂花的感觉。我想说什么狂花开20迈啊？感觉这种狂花就是在末路上会等红绿灯，这也太礼貌了吧？不愧是我侯佩岑。
加这些节目真的给我收获很多，尤其是姐姐们给了我很多的温暖，我们互相托举，也有很多的力量。像我的好姐妹管乐，她不仅托举了我，她也在拉票的环节把我抡了起来。女性的确是非常有力量，特别是上肢力量。像我长这么大，我也是第一次在宿舍里面过集体的生活。那宿舍的生活非常开心，跟姐妹们一聊就会聊到很晚。为了不耽误第二天的这个排练，我们都有给自己约法3章：一，12点以后不要聊天；二，1点之后不要聊天；3点了最多聊到4点。你看吧，中年人真的较少。参加节目之前，我其实有很多的顾虑。好在我家里人对我很支持，我的2个孩子也会看我的节目，就学着节目里面的姐姐叫我姐姐。他们还会帮我编舞，在地上翻了2个前滚翻，跳起来说：“妈妈，你能跳这个吗？”我一直很难拒绝别人，但好在孩子不是别人。我跟他们说，这个妈妈的确是做不来，女性可以托举，但尽量不要翻滚。40加的妈妈有再出发的勇气，但是40加的妈妈也有一些腰肌劳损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身体的机能会下降，但是我们不要轻易否定自己的可能性。我录这个节目真的很开心，而且我还获得到一个幽默大师的称号。这个称号我就真的受之有愧了，因为在我的心里，幽默大师的门槛很高的，比如说郭德纲老师、周星驰老师，还有马东先生。这里面有2位是真正的幽默大师，你们猜谁不是？你好，郭麒麟，听说你认识郭德纲老师，对不对？还凑合啊。可不可以麻烦你把刚刚那件事情告诉他，让他可以安慰一下马东？对，你告诉他，他不是。最后，今天作为气氛组，也请各位选手相信我的礼貌。我不仅可以没苦硬吃，我也可以没梗硬笑。我都47岁了，还可以乘风破浪，大家也别怂。希望今天大家都可以有很好的发挥，突破自己。发挥的不好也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们一定要坚持下去，相信自己，你们一定都可以活到47岁的。加油！感谢大家，我是祝福大家长命百岁的侯姐侯佩岑。大家好，我是大鹏。把你们刚才那形容词儿再说一遍。上哪儿找的观众？我知道你们都在想，大鹏来能干什么？一个导演，我们不想看他宣传新电影，我们想看的是付航，是刘洋、刘仁成。巧了，我的新电影《长安的荔枝》。他们都在。我这么说啊，也没有利用他们要宣传的意思。想要宣传，我找刘德华、杨幂多好。巧了，他们也在。还有周星驰，他的喜剧精神与我们同在。我很崇拜星爷。10年前我第一次拍电影的时候，我就想邀请他客串。我带着《煎饼侠》的剧本去到了香港，我跟星爷说，能不能参与我的电影？星爷说，戴鹏，等一下，我这边也有一个剧本，叫《美人鱼》。他问我有什么想法，我一想这是要我演呢。我陪着星爷聊到了第6天。星爷说：“戴鹏，你必须要走了。”我说：“咋了，星爷？是哪儿不满意吗？”星爷说：“戴鹏，再不走，港澳通行证要过期了。”我抓紧时间赶紧问吧。我说：“星爷，
你到底想让我演哪个角色？美人还是鱼？”星爷这一次没有叫我带棚，他陷入了沉默。我当时就明白了，星爷其实根本就没打算让我演，他想让我倒。最后他也没好意思说出口。煎饼侠也没来客串，但我始终记得我们俩要合作这个事儿，所以我一接到这个节目的邀请，我就来了。我不想再等了，我单方面宣布，这个节目就是我跟星爷第一次合作，爱咋咋地。合作了，星爷合作了。我很喜欢我和星爷合作的这个节目，选手我都认识。有一次我逛商场，我还遇到大老王了。虽然当时我们都戴着口罩，但是我认识他那双泪汪汪的眼睛。我说：“你是大老王吗？我也是个明星。”大老王当时说：“您这个‘也’字啊，让我很高兴。虽然我不知道您是谁，但咱俩可以加个微信。”我说：“太好了，那下次有演出的票，记得帮我留2张付航的。”付航是真红啊！我这么说没有说大老王不红的意思啊，没有这个意思。后来通过大老王推的微信，付航、刘洋、刘仁成，这也都演上了我的新电影。有人好奇，他们红了以后会不会飘？飘不飘我不好说。反正有一次在拍摄的现场，观众们看见演员了，观众们很热情，在那喊“刘天王，刘天王”。刘洋和刘仁成同时站起来挥手致意，把身后的刘德华挡得严严实实。你们也都看到这个局面了。录到今天，2位刘天王。留那头去了。在这里，电影要上映了，我也想跟3位参与了的老弟打个预防针。其实最后成片里啊，你们每个人的戏份都减掉了一点。问题是他们也就拍了1点。但作为导演，经常会遇到类似的情况。你说电影拍得很精彩，时长有限，这个时候是剪掉刘德华的戏呢，还是剪掉付航的戏呢？刘德华。我相信每个导演都会剪掉刘仁成的。我就知道。开个玩笑啊，大家最后还是在电影里能看到他们的，如果眼神足够好。拍的时候也非常投入。付航在电影里演一个岭南荔枝园的保安，有官兵要来砍伐这片荔枝林，付航不干了，说要誓死保卫，说跟树有很深厚的情感。后来还主动要求加一场打戏，啊，说要不然人物不完整。你们要问打得狠不狠呢？反正那场戏是那部电影付航的最后一个镜头，人物倒是完整了，人无完人嘛。打完以后，我说打得很好，咱们能不能再保一条？付航，差不多得了。大碗凉面啊！我赶紧安慰他呀，我说虽然你的戏份不多，但是你回去可以跟亲戚朋友说呀，咱们这部电影这么多的明星，主打一个付航。我可以证明啊，演技非常扛打，真不是来宣传咱们电影的。我一直觉得让人开心是件特别了不起的事儿，所以呢，我是来给各位了不起的人加油的。
大老王，在，行，加油，好吧？哎，虽然这次没演上我的新电影，但周星驰也没演上啊。在我心里，你就是星爷一般的存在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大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朱丹。很开心能够来到喜剧之王单口季。那这个赛季呢是主题赛。一上来呢，导演说给我介绍一下主题赛段的2个主题，一个呢叫别人笑我太疯癫，一个叫不上班你养我啊。问你需要手卡吗？我说不用，这都专业主持人了，这还能记不住吗？一集是不上班你太疯癫，一集是别人你养我啊。好，我其实知道这一期的主题呢是不上班你养我啊。那我呢确实离不开工作。之前呢我跟周先生就参加那个婚恋的综艺，原本呢是周先生不太想去，但是呢他说还是参加吧，你身上没有光了，这个不行。然后呢我们俩就高高兴兴的上了节目，还喜提了热搜。周一围不善表达，朱丹不善传达。这回好了，我身上是有光了，脸上没光了。节目播出之后呢，网友还编段子，说如果周先生说我可爱的像只小笨猪，我就会说我老公说我笨得像只猪。我也担心这会不会困扰到周先生，那我是不是出来澄清一下？他说大家开心就好，你不用出来说什么。你们都听到了啊，他不让我出来说话，我一个字都没改，对吧？我知道呢，因为我的转述，很多人误会了周先生，也都怪我。明着秀恩爱吧，我有点不好意思，我就想委婉的秀，不用太直接，稍微有内涵一点。没想到透过屏幕就成了内涵我老公。不过呢，这个恩爱也算秀成了，不然以我说的那些话，他要是不爱我，早告我了。周先生，我爱你哟。真的很感谢周先生，因为演员是不愿意过多在镜头前暴露自己的，但是呢，他为了我却愿意上这个类型的真人秀。试问天底下还能有第2个人能够让他这样吗？有，张颂文。张颂文一叫他就去人家那节目了，我夹在他们俩中间就像个电灯泡一样，那一刻我身上真的有光了。今年呢，我工作上最大的突破呢，就是参加了浪姐。因为呢，在节目当中有一些环节做了串场的工作，那很多人呢就夸我主持能力强。这话是不是有点奇怪？我参加了一个唱跳节目，然后呢，居然被人夸是个优秀的主持人，这倒是给了我一个新的思路。只要我不以主持人的身份出现，我就是一个优秀的主持人。所以今天呢，当我得知我是来当嘉宾的，我就知道今天我能够好好的主持一下了。其实呢，去浪姐挑战挺大的，毕竟呢我是零基础，我不会唱跳，我只会记歌词。不过呢，我也没那么高的预期，就是想说突破一下。那在那里呢，姐姐们还经常鼓励我说，我有希望能够成为唱跳大神。回家之后呢，我就跟我老公说，他们说我跳大神。周先生说了，哎呀，你我是了解的，你应该是转述有问题。然后呢，我回去之后就跟姐姐们说，我老公说你们有问题。虽然很难啊，但是我真的还是坚持了下来。身为女性，虽然做妻子、做妈妈也让我感到很幸福，但我还是很热爱我的工作。因为工作的时候，我才是作为朱丹被大家看到。因为之前叫错了名字，有很长的一段时间，我不敢出来工作，我不敢主持。但是今天我来到了现场，我觉得我之前有点多虑了。主持人的工作，哪怕主持人不敢，也有的是人敢。其实网友们说的那些梗呢，我一开始确实还有点介意，但是太多了，心态也变了，也还觉得挺好玩的。我是真的很喜欢我的工作，虽然时隔多年，但是当我再次拿起话筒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我在发光。希望你们也同样觉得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朱丹。大家好，我是范基。这真的啊，我
真是搞不懂，这个为什么又让我来讲脱口秀？这14亿人里面就凑不出一个能会说脱口秀的嘉宾了吗？怎么又把我找回来了？不是来过了吗？他们说不是那个节目了，什么不是？王建国、杨笠都在。哦，转会了。啊，原来的荣誉都拿到了，该拿的都拿了，跑爱奇艺来捞钱了。听说你们4个0比4给人干了。竞技脱口秀，我跟你说，就像足球场一样，很残酷的。他们说安慰安慰，我有时候在想，我怎么安慰你们？不行就退了算了。年龄大了，状态也不行了，就可以跟我一样。不，足球也有可以学的地方。哎，下来搞搞青训，对吧？搞搞俱乐部，培养一些年轻人，完了带着他们冲出爱奇艺，走向腾飞。真的，我看你们比赛搞得蛮好的嘛，还从相声那儿找了几个外援，我认识，从德甲来的德云社甲级联赛嘛，德甲那是相声的打法，讲究团队配合。阎鹤祥在那边就没人跟你配合吗？哦，你搭档坐上面了，当裁判了。哎，你们一定要注意啊，阎鹤祥，他跟裁判可不一般，裁判说啥他都捧啊，捧惯了。他原来啊挣钱还分给裁判呢，是吧？这次新人还蛮强的，也正常，就是每个行业里面都有一些顶尖的啊。大家知道吧？去年有个电视剧叫什么来着？哎呦，你可以的，《繁花》里面有个新人很厉害的，谁？哎呦，不，我真的我蛮欣赏他的。这第一部戏就拿奖，年度跨界奖，这不是吹的吧？这年度跨界奖很难拿的。你告诉我，这胡歌、唐嫣能拿吗？他没有这个资格。说白了，我这个剧本来不想接的，我又不是这个行当的，到时候给人家添乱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弄法了。所以繁花剧组找到我，我就拒绝了。我说我不会演戏的。对面说范老师，我们了解你，你能演。我说等会儿，你把话给我说清楚了。我一个踢球的，不搞假的，从来不演戏。不要演，我早就进去了。没有进去别的剧组了。但人家很有诚意啊，人家一直邀请我。王导后来来了，人家真的不愧是大家，蛮会说话的啊。说，范老师这个角色呢，跟你性格很像，脾气很火爆，爱骂人。你不用演，做自己就可以。我就问他，那时候我可以说脏话吗？不可以。那我怎么做我自己呢？所以这个角色不好演的，它是有层次的。王导选中我，那个眼光真是不得了，知道吗？肯定是吃了京都念慈庵叶黄素之软糖，眼镜不干涉，拍人就是准。大家都知道王导要求很高的，一个镜头来来回回不拍个几十遍。大哥你是知道的，王导，王家卫导演。是。我跟你说，我拍的时候从来没有超过6条，因为为什么知道吗？台词少。哎呦，我就看着那些专业演员，哎呦，20、30条都不过，着急啊！我都想冲上去指导一下，但我一想不行。外行指导内行不行，这在我原先的老本行里啊，我就见过，行不通啊。真的，
我后来在想，做什么中国要有什么样子，玩要有玩相，做要有做相。大家知道我拍那个武哈拍综艺，最开始的时候去，哎呦飞行嘉宾，但我努力表现啊，后来就常驻了。真的变小，我进了首发阵容了。就是说我为什么要讲这个？我就是怕我表现太好了，这个节目非要把我留下来当常驻。我很忙的，我通告很多的，我是没有时间的。这个月也就20、21、22 3天有时间。那你们听懂了吧，导演？最后啊，我得说一下，大家今天既然是来比赛的，我就觉得首先是好好比，尽全力。节目说，哎，鼓励鼓励这些年轻的选手。要我说啊，这些鼓励的话说了都白说。说完以后啊，你能赢到好了，啊，关键还得靠自己。我觉得，啊，如果说是要鼓励的话，我肯定不会先鼓励你们，肯定不会鼓励你们，我先鼓励国足去了。我说了，我去了啊。谢谢大家，我是范 Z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万妮塔。很开心今天来到这里。听说今年有一个很猛的新人叫嘻哈，说今年嘻哈很厉害，我还想客套一下，我说，也就那样吧，就还行。啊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嘻哈老师，我希望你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成绩，我绝对会帮你向外面说，今年所有的脱口秀演员都干不过嘻哈。话说大家有看隔壁的节目吗？对，新说唱2025，我当上导师了。但其实我第一次做导师席是大概5年前，新说唱彩排的时候，我偷偷坐过亮颖姐的椅子。我告诉我自己，有一天我一定要做到这个位置。如果做不到，我不会跟任何人说。还好成了导师，家里人也非常的高兴。今年母亲节，我给我妈妈买了一个水晶的吊坠，本来想买项链的，但作为导师，不能因为我们2个很熟就把项链给她。现在大家都叫我说唱武则天。其实是我之前为了押韵写的一个歌词 ，My flow 游离在你骨骼间，我是中文说唱武则天。没想到说话这么灵，还好当时没有乱押韵，随便押韵会产生 problem。但凡我写成说学逗唱赛于谦，今天现场咱辈分就乱了。见到岳云鹏老师，我说来了哥，他说是的，大爷。冒犯了岳老师？没有没有。毕竟咱们今天的主题，这场的主题是说出来又如何？其实我只是在台上比较有攻击性，我台下呢为人和善，很讲礼貌，老娘素质超高。我不是那种会当面呛人的 rapper， 我嘴比较笨，别人如果惹我的话，我一般当下都不反驳，然后回去写一篇小作文。我做人就是这个样子，能动手绝对不会动口，因为不写出来的话我会憋死。我可以跟这个人有过节，但我不可以乳腺结节。那虽然我有一些点评的经验，但今天过来我还是非常忐忑的，因为点评脱口秀并不是我的专业。但导演说没关系，其他几个也不专业，专业的都在舞台上比赛。总有人说我们说唱比赛 battle 起来是非常狠的，火药味很重。那我看你们脱口秀才狠吧？你们选手 PK 起来也有点真的没人性，年轻的也打，上学的也打，老的也打，残疾的也打。听到你们有复活，
我都害怕打这么狠啊。今年当导师，我很想好好的帮选手，因为我知道这条路有多难走。起初我刚刚开始玩说唱的时候，天天在家里鬼吼鬼叫，我家里人就让我出去。他们不懂说唱，但知道这个东西属于街头。那个时候只有我妈妈支持我。我小时候家里的条件并不是非常好，那我说我想学画画，我妈妈就借钱让我去学。我说我想读大学，我妈又多打了几份工。后来我说我想搞说唱，我妈沉默了。她说你搞说唱读什么大学？开玩笑啊，一句玩笑话。其实现在的 rapper 学历都挺高的，但我妈妈当时不理解，她说还能再供我2年。就是那一年，我写出了《这是一个有着香气的晚上》。对，就是这首歌火了之后，我看我妈天天在家里唱这首歌，我非常开心，因为那些年全靠我妈妈的托举，我才能一步一步的走到今天。我愿意给她所有，除了项链。但我觉得无论是说唱还是脱口秀，最重要的是还是自我的表达，表达出你想说的话，说出来。如果像我这种不是很会说的，那就说唱出来。那么这里希望大家能向上，绝不向下，能做大就想个办法。With my squad， 长城称霸就是叫你怕炮轰烂炸 ，Yeah baby。谢谢大家，我是万妮达。很开心可以来到这个节目，因为我老公在家老看这个节目，自己一边看一边就在那儿嘎嘎乐。可以说结了婚之后，很久没有看到过他这么开心了。大家可能不太了解婚后的生活，一切都会归于平淡。每天2个人就是坐在家里各玩各的手机，偶尔呢分享一些搞笑的节目片段。所以想要维持婚姻，不仅要有爱，还得有爱奇艺。我和郭麒麟合作过一部戏，叫《平凡之路》，我演了他的师傅，不是演于谦啊。我虽然不是女1号，但是我非常喜欢那个角色，那部戏。其实演员能碰到好的角色、好的剧本是很难的。如果剧本够好的话，我演女8号都行。如果剧本非常非常好，别说演他师傅了，让我演于谦也行。我曾经入选过全球最美100张面孔，这事儿其实我一开始并没有很在意，但是那个时候我也当过主持人，每一次被介绍总是加上漂亮、最美、最美主持人这些词，直到最近我才摆脱了这个标签，感觉到特别的踏实，因为今天来到这里，最美主持人的称号已经另有人选了。前几天我刚刚过完生日，很多人问我，作为一个40+的女演员，会不会有角色受限的困扰？其实我感觉还好，因为我既可以当姐姐，又可以当老婆、妈咪、小姨，甚至在网上我还当上了老公。我知道中年女性有无限可能，但是真的没有想到还有当上中年男性的可能。其实遇到中年危机并不可怕，有段时间我也感觉人生好像似乎卡住了。我想到了一个很好的办法，就是去学点东西。所以去年我就去上了学。有一次我的孩子因为开学一直哭，我就劝他，我说上学是多好的一件事儿啊！你看妈妈都40岁了还上学呢。孩子哭得更厉害了，这学要上到40岁啊！我听说杨蒙恩也要去留学了，学的还是导演对吧？节目组说你一开始想考纽约大学，但是后来呢考了个纽约的大学。你不要灰心啊，我们不会用学校的名气来衡量你的才华。我很期待你学成归来，我们有机会合作。当演员就是这样的，机会再小也要争取。
多人觉得我英语说的还不错，问我是怎么学的。其实我真的没有上过什么补习班，除了高中毕业的那个暑假，我上了新东方的英语课。那个时候新东方刚刚火起来，罗老师都还在教课，但是我阴错阳差就是没有上过他的课。不过没关系，他一会儿会给咱们上课的。最后我想要和选手们说的是，我知道比赛大家压力都非常的大，但是从人生的维度上来看，这不过只是一场比赛而已，放平心态可能会有更好的结果。这就是我一个今天完全不用比赛的人给大家的建议。谢谢大家，我是猪猪，我叫岳云鹏，谢谢。哎呀，说脱口秀，这是我做梦都没有想到的事情。涉足这个脱口秀，其实第一次讲脱口秀，心里很抗拒，很害怕，就怕讲不好，大家不笑怎么办？万一大林回去跟他爸说一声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各位，后来我一想，还好，大林跟他爸走动的少。这2年不光是我们单位来了好几个，来到这个舞台上，像这个大林、阎鹤祥，去年的朱鹤松，今年我徒弟尚小菊也来了。虽然成绩不好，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很多人都来到这个舞台上，其实还不够。喜丹这个舞台多好，我师傅最好也努力，来到这个舞台上，争取去到香港。去见见周星驰，谁不想见喜剧之王啊？周星驰也想见喜剧之王啊！能让我来这儿啊，特别好，我很高兴。这个节目我看了，这个舞台上出了好几个人物啊，付航老师，哎呦，小付。付航老师啊，这个当过保安，南瓜送过外卖，我比他们这个起点稍微要高一点。20年前，在我18、19岁的时候，就有100来人吃饭指着我，真的，必须指着我，服务员点菜。后来经过一位老先生介绍。说让我去德云社学相声，那我就去吧，不能驳人家面子。我第一次去德云社的时候特别的冷清，我一进门发现台上2个演员，台下1个观众。好死不死，我坐在了那个观众的旁边，那观众看见我，2眼放光。你来了，你帮我听一会儿，我上个厕所。我心想，这还不让上厕所吗？那我就听呗，就坐那儿听。我越听越没意思，越听越没意思，我就要走，扭头要走。我师傅把我拦住了，孩子啊，留下吧，留下吧。我说老师，您这儿也不缺演员呐，我们这儿缺观众啊，你留下吧。哎，那我就留下吧，反正我也想学一门手艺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咱也说不了相声，也没有什么经验，我就在后台啊负责。给他们点菜，回到了我老本行，老本行。我白天呢给他们端茶倒水，晚上伺候大林，这就是我的工作。那会儿他们都不喊我岳哥，喊我岳嫂。哎呀，我们公司后来发展得很好，飞黄腾达，也赚钱了。很多老员工呢都有这个股份，我就找我师傅去了。我说师傅，你看人家都有股份，我当月嫂也好几年了，对吧？上台也好几年了，我师傅语重心长地跟我说：“孩子，我能亏待你吗？我待你就像我亲儿子一样。我明白了，没有，是不是没有？有。你有是吗？
因为我是真亲儿子呀。谢谢，行吧，一步步走到今天，我觉得很幸运，尤其是前一段时间很幸运，出演了一部电视剧叫《长安的荔枝》，大伙儿看了吗？我在里面演了一个左右逢源的一个陪酒侍郎，就像一个狗腿子，底下有评论说本色出演，其实不是。各位，我生活中不是那样的人，真的。在我们后台，我师傅，比如说我师傅咳嗽一声，好多师兄弟们，哟，师傅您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我去给您买药，您休息一会儿。我做不到，真的，我做不到，我做不到让我师傅咳嗽。但是这个角色呢，也有符合我本色的这个部分。角色刚开始呢，设定的是一个大帅哥，真的，我开始也很担心，我说导演这个大帅哥我能演吗？我行吗？导演说实不相瞒，岳岳，这个角色是按照易烊千玺来设定的，但是你别忘了，这个故事背景在唐朝，各位，唐朝以胖为美，在唐朝我就是千玺。最近呢，又有一个新计划，可能很多朋友都知道了，我要开演唱会了。消息一公布呢，网上骂声一片，骂得非常难听，难听到比我那次上春晚还难听。我的朋友说：“岳云鹏有歌吗？五环之歌唱一宿吗？”特别是这个票价一公布，很多人坐不住了。我说相声最高票价是1600，演唱会最高票价1500，票价一公布，孙越第一个给我发的信息，写的是岳云鹏，我就值100吗？行吧，开演唱会这件事呢，2年前我都不敢想，但是我实现了。不过呢，我也不会骄傲。接下来我还有一个目标，就是拿到影帝。人总要有梦想，因为我那个书柜呢，有一格是留给金鸡奖的，可以吧？有这个梦想可以吧？可以。还有一格留给百花奖，还有一格留给奥斯卡奖。我那个书柜就没有装过书，我就等着装杯呢。这期的主题呢是这个世界谁懂？没人懂，没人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。所以各位选手要充满信心。当你们觉得没有信心的时候，要告诉自己，岳云鹏都能开演唱会了，我拿个冠军算什么？谢谢大家，我是岳云鹏，谢谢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徐峥。电影《逆行人生》正在暑期档热映，希望大家到影院支持。谢谢谢谢。不是喜剧片啊，是现实主义电影，现实主义电影有笑有泪的啊。好，今天的任务就完成了，谢谢。这个是主要任务啊，接下来就是次要任务。次要任务呢，来到这个舞台上非常高兴啊，看见很多熟悉的老面孔、新朋友啊，看到很多青年演员呢，我是很有感慨，就是看到他们就像看到我当年一样，是有激情、有梦想、有刘海儿啊。对，现在刘海儿我已经没有了，所以呢，你们的今天就是我的昨天，但是我呢，再也回不去昨天了啊！如果能回去的话，就变成逆行人生了啊！不好意思，又宣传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不说了啊！我其实跟在座的各位演员一样，都是从剧场里面走出来的啊，从小就在剧场里面演戏，啊，每当放学了以后呢，我就骑车到这个剧场，然后在剧场的后台做作业，这真的是在那儿写作业，然后轮到我上场了，我就去演出了啊，然后回来一看就很奇怪，就作业也不见了，然后老师批的卷子也不见了，啊。对，我跟老师也是这么演的啊，老师每次就看着我说，来演，你接着演，你接着演啊，你演的这么好的戏，给我一个人看可惜了，来把你爸妈都叫来啊，
然后我妈就来了，我妈来了说怎么还撒谎呢？你跟谁学的？我说我跟斯坦尼斯拉夫斯基学的。然后那天我的脸上掌声雷动，我说妈你别鼓掌了，我脸都肿了啊。做喜剧呢，这个是很重要的一点，就是要坚持自己的标准。那小的时候呢，我在排话剧的时候，因为一个调度一个走位啊，跟我们老师吵起来了。他呢坚持让我那么走，而我觉得我应该是那么走啊。在那个时候我就发现，其实艺术是有真理的，真理就掌握在安福路第一小学3年2班文艺小队长徐峥的手里面。就是老师觉得我不讲道理，但是我觉得我得讲真理。我们两个吵得不可开交。那现在想一想，其实呢，1000个人心里有1000个哈姆雷特，这句话我牢牢地记住了，因为老师罚我抄300遍。今天看到很多新人挑战老演员，我确实很感慨，毕竟这些老演员我都很熟悉啊，像周奇墨啊、庞博啊、杨笠啊、王建国啊。这王建国，我每次在电视上、在电影上，我看到李雪琴，我都会想起王建国。就不知道王建国现在在干什么呀？他还好吗？啊，对对对。其实做演员是很容易被新人打败的，因为观众永远需要看到新面孔，需要看到新鲜的血液。你看那个贾冰啊，他长得虽然比我老，但是大家还是觉得他新鲜，老新鲜了。来这个节目有一个很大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喜剧之王这4个字。喜剧之王呢是我最喜欢的一部电影，周星驰拍的，大家都知道哈。你想想看，那个电影的结局，最后尹天仇他没有拍成他的电影，没有当成电影的男主角，最后还是回到剧场里面了，去演雷雨去了。那个场景其实非常感动的啊。所以呢，有一天如果大家真的成为了喜剧之王，希望各位不要忘记回到剧场。当然，没有成为喜剧之王也不要伤心，因为你们会更快的回到剧场。咱们剧场见，谢谢大家，我是徐峥。